在工作上呢要凡事秉持挑战难行门，锲而不舍，追寻无与伦比的这个精神。所以呢，我们致力于以不断创新的态度，坚肉磐石的品质来打造各种英雄产品，透过感动体贴的服务来行销到全球各个市场。那对于品质呢，我们认为它不仅是品牌的生命，而且更是华硕对于消费者的责任与承诺。它包含2个面向，首先呢是最基本的，属于能不能用的功能性品质；其次呢是更进一步，大家觉得好不好用的体验性品质。那我们透过对于这2者的同时关照呢，来满足消费者理性面与感性面对于品质的整体期待跟极致要求。那在功能性的品质把关方面呢，我们透过3个层面来做。首先是在一开始的设计研发阶段，华硕有最优秀的 R&D 研发工程师，他们以最深湛的设计功力以及完整的测试流程，来确保设计阶段奠定最佳产品的体质。接下来进到生产制造的时候呢，华硕也有一个专责的、经验非常丰富的品质管理团队，来紧盯所有代工厂在生产过程每一个阶段的品质指标。然后到最后呢，产品上市销售之后，我们仍然不放弃，我们随时掌握全球各地的维修品质数字，去挖掘任何潜伏的品质问题，然后做最快速的分析跟解决，同时也把它内化到内部的改善流程里面去。在体验性的品质方面呢，我们一样透过3个层面来做把关。首先，在一开始的产品规划跟设计阶段，我们就要求所有的 PM 跟研发工程师要发挥所谓的设计思维，也就是要站在使用者的角度，以痛点思考的方式去订定规格，以及从事研发设计。然后接下来进到产品开发的后期，也就是销售上市的最后一个阶段，我们还举办了各式各样的内外部 Power User 以及包含各位见闻一块参与的这个使用测试，来确保整个体验式品质的完整。一样，产品销售上市之后呢，我们仍然透过各种管道，包含今天透过论坛，刚沈先生也提到，以及各种的网络以及客户管道，我们倾听声音，收集各种回馈，持续不断的继续调教产品的各种效能与功能，让整个使用者体验更尽善尽美。华硕的服务理念是以最精实、最快速、最贴心的世界一流服务，来追求所有华硕用户的最高满意度。那具体的作为呢，很简单，第一个就是把用户当作朋友，同时提供感动体贴的服务。这也包含把它落实到我们全球各地